起着信心来探求大道的真理甲奥妙，用咱一生的这个宝贵的这个光阴，奉献出着咱所有的热情，互这个三宝的世界充满着光仔节，互咱的生命会当绽放着光彩美丽辉蕊。所以呢，咱非常感谢咱神韵合唱团的慈悲甲咱演唱那好合伫遮就谈咱参考到遮第一次有足侪不足，希望咱见仁慈悲各位点燃是慈悲，都以见仁慈悲，让甲好合多多指教，多多谈教。以上报告，谢谢各位。大众提起。感谢点传师慈悲前道之功，坤道之功。我们再次以热烈掌声感谢点传师为我们慈悲开示，以及神韵合唱团优美的歌声。请坐下。非常感谢点传师为我们介绍这一首知道感悟的歌词，带领我们进入仙佛的心声里面。也感谢非常感谢新闻合唱团的现场啦许伫遮深深感受着讲这仙佛的声音仙佛的心声伫遮充满着咱这个规个佛堂内底就对啦毋知咱各位伫咱的心肝内底是毋是就充满着咱这仙佛的心声因为新闻合唱团这个歌声实在非常的优美这个歌声的旋律嘛是非常的好就对啦希望讲每一个人把今天仙佛的心声把它带回家里面去了让仙佛的心声回荡在我们的心里面，回荡在我们回家的路上下面咱要请朱秀元讲师为我们讲解上帝与我跟性理题请大家热烈掌声欢迎大众齐起。请讲师慈悲，前道鞠躬，坤道鞠躬。讲师好，讲师好。请坐下。先人、点传师以及助理、各位领人、各位组长。各位大主、各位前贤大德，大家午安。讲师午安。我真欢喜，生逢生享，会伫当这中央活动以诸位前贤大德，大家共聚一堂，共同学习，学了缘的机会。咱首先爱感恩着上天老庙的慈悲，以及咱祖师爷风烛大愿。咱师尊师母为了家因的大恩大德，以及咱好老前面的五大医生，咱前人点传师前辈者一直苦心的栽培看教，一直提拔，才有互学习了缘的机会。那互学同款，阮以咱药师道的心理第12章，第12就是上帝以我。要来以诸位前贤大德大家来参考。咱头拄咱有听到咱陆点传师甲咱讲解道歌，相信经过这个道歌会滋润了咱的内心，应该是真感恩，嘛内心很澎湃啦互我要来以诸位前贤大德大家参考一下，因为互我等下要。以诸位前贤大德共同学习是上帝以我，咱就是要甲与神对话，毋是要甲外口的神对话，是咱自心即阵佛祖，咱即阵自性佛要来对话，所以咱爱甲请出来，迄个祖公用才甲请出来，用甲倒咧门床才甲请出来，那请咱诸位前贤大德，因
的事的时阵啊，若要讲到深处的所在，实在，即个无形的意境，有时啊讲着已经毋是道啊。那请注意前言内着用心，大家来用心来保护咱的不足，来保护咱的不足。上帝以我，其实上帝就是大道，上帝嘛是真理。我这个是啥物的我？其实就是真我。就是咱自性当中灵明的觉性。那圣者因开悟者因已经完全开发出来。众生的咱嘛是有，咱嘛是有道，但是咱还未完全开悟而已啊。那如果说会当完全的开悟呢，咱以种种的教门来依据前言参考。佛教称极地境界为真理有上一端，就是讲开悟了，讲真理，这个真理有，就是讲已经契入真理，所言所思，拢无离开真理。若安尼讲，有真理是啥呢？那咱会当讲开悟者，遐大德者圣人，因就是真理的代言人。因所言所行，拢会当做咱以后后世节、后世法，一切言行拢是咱以后的法则。上一讲，就是讲离欲时中，伊拢离欲时中安怎？即就是讲离开有形上的，光就是智光智慧的照现。所以讲，因为清清楚楚。既然光就是清清楚楚，用智慧观照，伊看到外口的形象，当咱身躯去感觉外口的因缘，拢袂受影响，嘛袂互北去，嘛袂互牵去，嘛袂去互东去。这咱会当看到咱济公老师，咱济公老师游戏山脉，自由自在，搁要游三山五岳，任我遨游。这上一讲，过来。大业环境称之为佛如来，佛就是觉也，就是一个大觉者。大觉者安怎？伊有法度看清楚一切，善分别诸法相。就是因为清清楚楚，伊觉就是觉醒看到家己的本性，良心本性。所以讲，而且伊有法度如来，就是所言所做事事。如法如义，伊来去自由无滞无碍，甚至是究竟清净，嘛是无所证。因为本来就是安尼，原本就是安尼，就不垢不净啊。基督教徒称之为荣光，荣光就是永远的荣耀，永远的荣耀，伊不生不灭。讲起来这名词呢，实在真简涩，较无味啦吼。咱来做一个，来做一个讲解。约翰福音称之为天父，天父敢若是亲像咱济公老师诸父一般，伊就会互咱安全感，伊就会安怎？伊就敢若亲像互咱进入了避风港。其实天父犹如救世主一般，伊无法度咱无法度用言语去来表达，所以。印度婆罗门教称之为婆罗马，那么犹太教称之为上帝。讲来到这，咱想上帝面目是生做安怎款？敢若一直问伊，一直解释上帝生做安怎款？倒一个基督教的真虔诚的信徒，伊就呢祈祷上帝会当来甲伊做伙用一个午餐啦。真正因为伊的诚心感动了上帝，上帝就答应伊一个拜五下昼时12点要甲伊做伙用餐。伊喜出望外，真欢喜，就甲因的亲朋好友拢通知，希望会当来甲上帝做伙用餐，并且伊阁去呢安排一个真老主持的厨师要来准备这场的宴席，搁做咧。佮用心的做一个花冠，要来互皇帝、上帝治就对。时间到啊呢，这个壁顶的时钟，锵锵锵，
二声，但是奇怪，他会无看到上帝来。毋过伊心肝真有自信，伊就讲吼，世间人会知道尔，上帝一定袂知道，上帝一定袂知道。但是搁伫遐看，就甲遮个亲朋好友讲咱小等一下，因为为着要表示对上帝的尊敬啊，咱搁小等一下。遮个亲朋好友就讲吼，是毋是咧甲戏人，或者是即个即个兄弟姊妹是咧做白日梦，在做眠梦啊？无奈安尼甲这样时啊，大家就想要知，伊就足急的讲吼，你搁小等一下。伊就怎啊走入去内面看卖，不看还好，一看呢，哇，准备遮宴席，遮丰富宴席，竟然一只大乌狗啊！伫安尼吼，食遐物件，甚至用甲东倒西歪，叫做摆盘人钱。伊足受气，就掠一支棍仔呢，甲只乌狗讲甲受伤啊！然后足受气吼，气急败坏走出外口，甲只亲朋好友。我知影是安怎上帝无爱来，因为就是一只大乌狗，甲遐物件食甲安尼好，上帝所以怎啊无爱来？然后搁再入去内面，就甲上帝呢忏悔求忏悔，讲即个乌狗安尼。但是上帝迄阵怎啊来啊？毋过即个上帝呢，规身躯拢遍体鳞伤，搁包了黄带纱布包一堆，伊就问上帝讲：上帝，你是安怎？你一定发生意外吼？无哪会一身躯？上帝搁讲：拢嘛是你搁咧问？伊讲，即个信徒搁感觉讲，我都无做啥，你哪会甲即个过身问我呢？而且上帝讲，而且我是足准时的到位，而且食即个午餐啊。伊讲有吗？上帝搁甲问讲，倒仔顶遐物件啥人食的？伊讲倒一只大乌狗啊！伊讲我就是迄只大乌狗啊！当然这个典故是对寓言故事内面，不过咱会当去甲体会，上帝毋是乌狗，但是上帝进入了乌狗的身躯，产生这个造化上帝造化的奥妙。其实上帝伊会当化作，就是道，就是真理，伊无所不在，无所不处，伊已经应验了伫人事物。其实不管是拢在教育咱，是因为咱毋知影，咱看的拢是有形上，咱无法度通看有形上内面迄个物件，就是道的物件，咱无法度通体会。所以讲，回教讲阿拉的意思就是讲威能全能的、威武全能的，就是讲万能的上帝，就是都是无所不在的。安尼亲像金刚发射伊一般，金刚发射刀枪不入，铁轮嘛袂甲毁坏，原子弹、炸弹拢失去威力，因为亲像拍着虚空共款。所以讲，伫即个当中，咱听拢遐侪名词，其实佛的名号，后世尊、后菩提，咱的心性后道、自性、佛性、菩提心、道心，足侪拢在讲即个物件，拢在讲即个物件。那咱看，其实道，咱无看，无色无不色，所以会当显种种的色，无法度通互咱去甲。用咱一般的知识、凡夫一般的知识去甲测度，所以观世音菩萨，咱茫看一尊穿白衣迄个叫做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嘛会显天拿观世音菩萨，嘛有上智观音，嘛有怒目金刚的菩萨。所以讲，伫即个当中，欧洲哲学家称之为神功，是物讲此功无所不在。即个神功是物讲，就是。无影无踪，来去自由，无所不在，无所不处，会使讲不垢不净啊！这名词安尼念，咱搁甲看咧。欧洲哲学家亦称为灵子，其顶主张绝对的宇宙乃由灵子所构成，就如同人体由细胞所构成般，其顶由绝对宇宙为一团的大火。每个因子即为一团的火星，
看透一切的因缘。世尊讲啊，讲我即宇宙即我，伊看清楚一切现象界，看清楚的时阵呢，其实伊已经甲因是同体的物件。咱伫泰国开悟迄个生活班啊，咱老师嘛讲，其实咱完全是有那万灵集团。那咱有看到人咧画迄个不错擦啊上前一站的互啊，阮有去看不上，足侪拢甲迄不错上的安那，它上面画个光圈，画个光圈，其实是因为咱肉眼所看的有限，肉眼所看有限，咱今仔日。所以讲，要透过修学，是要开启咱自身内在的良知良能啊！内在的良知良能，道无形无相，咱要来甲做一种改善呢。其实，上帝甲咱的关系是啥？上帝与我的关系是什么？其实，人是上帝模样所做的。人可以为尧舜，人该是。拢明明该是佛，就亲像讲一块金仔，咱若甲用做手指，甲做手指、做花链、做花冠、头冠、皇冠，其实犹原是金仔。若伫咱自心上的，咱自心上的佛心，其实伊有法度啊应现哦。倒若伫咱自心当中，咱会当变哪？变顺风耳，会当变千里眼狗影。咱家己甲想，咱而遮会当电脑开，会当有甲世界各国物件来到咱的面头前。咱大哥大拍开，咱会当甲那真远的兄弟姊妹、印度尼泊尔兄弟姊妹连线，有无？拢会当亲像千里眼顺风耳。那咱的点汉师们真很美。规平是讲去到各国咧开放度众，安尼敢是菩萨的化身？所以讲，而遮互我要来伊参考，其实是应物任随行。看啥物因缘，咱即个佛性佛用就变佛祖，但是若用贼性来用，就变贼仔；若用众生性来用，就变众生。所以讲。伊是应物任随行，应物任随行。其实伫咱自身当中，三世诸佛六祖坛经讲，三世诸佛12部经，在人性中本自具有。其实佛菩萨，咱自身当中，互我有讲过，倒是有一个佛性，倒是有一个佛性体啊，倒有一个良知良能啊。上帝安那在我们的心中。上帝伫咱的内面，咱自身有道，互我拢安尼想啊，就是有自身有道，物件食落吼，咱的碗盘啊啦，食的吼，无用迄个洗碗巾洗袂清气呢。但是咱食较油的、较油炸食落去吼，自然有道，伊就会家己用个清气哦，甲迄营养分送去到咱的身躯，精气神就会饱满哦，就是遮尔啊厉害。阿母啊，其实咱自身当中，就是咱老母的分灵。其实我们自身当中都是有老母的分灵，但是因为咱即阵啊，无甲即个管出来，无甲请出来，用拢用咱的色神啊，用咱本身咱的人心用事而已啊。那自我者不计外求，若有觉醒着，有去自觉着。伊无去外口找，伊毋免去外口找，本来就有啊。但是因为咱的身体阁无够，信心抑阁不足，所以拢会去外口找。外口安怎找？四处攀缘取景，无咧顾内面即个天真佛啊，自心佛，伊会去外口走踪，去外口找。通常一般。世人啊，庸人凡夫，拢外口走找名利财富，要来满足，感觉讲安尼才是宝。毋知名利权势，到有一天啊若人这个肉体生命若无，一开爱着啊，
那这个身躯无伫的呢，讲这个车稳煮法的，讲拢是恶，但是当咱一口气无来，随人性命随人夺啊。所以伫这个当中，敢若亲像乞儿一般去外口咧走踪，去外口咧走找，毋知原来自心当中有一个魔尼宝珠，比外口的宝，搁安那，搁较珍贵。去外口咧走找，去外口人咧讲分食，所以讲有一个天鹅伊甲天鹅妈妈呢出去佚佗，怎啊忽然间去碰见，甲天鹅妈妈怎啊失散去？伊就怎啊伫陆上，甲迄个鸭子做伙佚佗，甲鸭子伫池塘佚佗，慢慢大汉。有一天伊抬头看讲，哦，天鹅飞咧空中，遐水，遐逍遥自在啊！我毋是共款吗？伊就翻头家己看，讲我甲伊毋是共款。哪会遮？然后展开翅膀一飞，怎啊有法度飞到云霄？互我要讲这个典故，是以上总共要来以诸为前言参考。其实佛菩萨因安尼，其实咱嘛安尼，在圣不精，在凡不减。离环境因缘看外人当中，其实伊袂乱的，伊是清净的，本无动摇的。但是因为咱去认唔到伊啊，认唔到的。如果咱今仔日受所一指啊，咱认了清楚，真啊一路行到尾，相信有哪会佛是如是，咱嘛会如是啊吼。觉者用心致力见真主啊！一个开悟者因道啥自心当中有道，所以伊安那用心计较，拢要来请这个真主人出来，要请这个真佛出来。安那讲，如果若知影，咱早头会知影，拢听遐个讲师甲咱点文师安尼咧甲咱主编。若知影外口看安怎，咱拢有时安尼，互下拢咧想做凡夫，做佛。开悟者，因的差别在哪里？咱凡夫的有时为着小可细节的代志，有时小可有浅显的开玩笑啦吼。讲若上班为着行行靠全勤奖，像红顶偌紧，因会行行靠全勤奖，所以因会知影钱，所以像红顶偌紧。但是有时为着道，有时小可为着咱灵性。性格的关系，无法度去突破。头拄咱点文师咧自卑咧讲，会找种种的理由，因为就是身体无够，无法度感悟看清楚嘛。看清楚，伊看清楚看是安那？看到世间的钱，伊看的无法度像觉者看到究竟的根本的，有法度究竟法的是了义的啊。所以讲。觉者因用心要来请这个真主人者，无价因用无尽，礼物应时将不定。因为这个从自性佛开发起来，咱像圣灵，咱孔夫子，咱看偌久啊，释迦牟尼佛，甲讲咱较近的，咱何老前人，大德者必得其位，必得其寿，必得其名，必得其乐，这拢有啊咧。看要用啥，甚至若一般讲较有修持的高僧大德，话敢若要供养，拢跪咧供养呢。当然这是世间物，但是毕竟这个肉体将有尽，咱要留护家己的实相。众生一般拢是看形象上，但是觉者因看的就是形而上，看的就是讲较真趣面的，精神层面的。因此，伫这个当中，因得到如意的宝珠。若有法度开悟，有法度得到这如意宝珠，就是摩尼宝珠。具代表性的文殊师利菩萨，就是智慧的代表。伊安那，伊摕一个如意，若有智慧，就会当如意，就会当远离一切灾厄。简单讲，就会当知足轮回。因为伊已经知影啥物叫做止善地，
啥物要带基础伫倒位，已经袂惊危险地。啊，搁较简单讲一句，既然伊有智慧，所做之事无事不宜，无物不依。所做的就是安尼，宁压自诸恶雷电，安怎讲？就是讲会当止住这恶雷电，咱莫甲看世俗的电，咱干那看讲一个开悟者，当伊中道，会早讲师也安尼讲，当空有主，伊自心当中有道，随时伫顶带鸳鸯迄种环境哦，伊心伫迄个环境，毋过伊心安怎？伊心伫道。虽然伫迄个环境恶劣环境，伊照常可以中流砥柱，屹立不摇。伊有法度啊坚持，因为自心当中有道。应家上师正道歌安尼讲，讲纵有风刀上坦坦，假饶毒药也憨憨。讲意思若刀啊人要甲扑落啊，要甲抬落啊，讲抑搁吼，就是讲吼坦荡荡啊如如啦，啊如如。但是，若以信仰宗教回教的人讲，人讲吼为圣战离世，因感觉讲足公平呢。他们还这样说，咱今仔要注重的是要安怎？是要会当大事明白，咱生死的大事会当明白呢。啊无若死，逐个拢爱有生有来有去。咱前日会知影嘛，在甲咱讲，即个五圣讲有来就有去。问题重点就讲，以后咱的归宿在哪里？以后的归处在哪里？灵性要往倒去？其实这是介重要。这嘛圣者因伫优先级人已经都辨别得清楚，他们就分辨得清楚，来安排好好啊，安排好好啊。所以不管倒来也好，还是若用药啊要毒害也好，伊的身躯伊有法度啊真自然去面对。拄着环境因缘来，伊会当为因缘离世，为兄弟姊妹牺牲呢。咱家己搁用较紧的，亲像讲妈妈若对囝的关怀较艰苦，甚至牺牲性命，妈妈拢会牺牲家己呢。咱今仔就是要甲即个物件，甲自心当中，即个良知良能，甲伊推展出来，甲伊开发利益啊。所以。咱今仔日，咱今仔日一直咧赞美甲遮因、圣者因的行为，咱毋是干那要甲歌颂尔，咱今仔是要安怎来甲效法，见贤思齐，要安怎来效成发现因的精神。有一天因安尼，咱嘛会当安尼。这嘛咱透过修学，咱所要来行咱的目标，要安怎来做？那就是追随着圣者因的脚步来行，追随着咱前贤的、咱的前辈者的因精神来行。那搁来第13，胜利第了，一切众生所以轮落伊，生死轮转者，乃因世智便聪离含德，无能自觉反省，即可契入如来智海。咱这个第13。咱老前言，各在厝甲咱慈悲，讲一切兄弟姊妹是安怎来？亲像走马灯一直轮回不转呢，轮回不息呢。伊讲乃因，是因为世智便聪，是因为世智便聪离含德，互学要来做参考。世智便聪就是世间人在世间生活。所应现的知识甲智慧，因为伫世间所要应对的，拢需要这个知识。啊，怎啊？因为用这种的，用这个世间人讲用世间人来应对，加上咱自心当中来这个世间，咱自心当中咱这个身躯，就五蕴加和合，四大加和合有五蕴。啊，五蕴伊的名叫做啥？五蕴伊的名，伊的意思就是处着的意思。啊，就是伊的名，另外一个名叫做烦恼，另外一个别名叫做贪爱。所以讲，伫伊的这个原本上，
就以这个烦恼离出发点离生发，咱互咱来用这个图来做参考。开悟者、圣者因呢，因道道光足足，因就是因的有性体，拢清清净净，如来藏啊。啊，因为就是这清清净净内面所发端的，就是哪慈悲喜舍，吼，礼仪廉耻，公常伦理拢有，当对迄个源流，敢若亲像讲，咱若水源头拢清的，所流来的水清的嘛，吼，所以静因就会当哪得乐果，因为对这个发端出来，为真心发露出来，拢是真智慧。嘛是真诚的物件，无奈头拄仔互我讲的讲，咱就是五蕴，这一点一点啊吼，因为后壁可能无啥看，就一点一点像迄网啊，一点一点，这就是内面的酒色财气，吼，这念念的物件，吼，这念念的物件，已经有所念着啊，互我头拄仔讲的讲，已经有所念念。拢是染色的物件，拢是装饰中的物件，因为拢取得欢乐。上师讲的都是果糖，拢是果糖。当你才出发出来，既然源头若拉三呢，拢是色神用事的时阵，源头拉三出来，敢有真无真呢？所以长沙禅师伊才咧讲学道之人不识真。只为将来认识神，无量劫来成书本，痴人换作本来人。啊，这个细弟变聪真厉害呢，因为拢以我为主，内面拢家己的染色，家己的染色，佮自以为是安怎会讲吼？对离这个含坑，离这个含坑。足深的所在，足黑暗坑的所在，所想的嘛负面，内面真实哦，真实内面就安那，有分别，有计较，有嫉妒，有不满，有袂欢喜心，足侪拢正正的心啦。啊，因为染色所生出来，色神用事所生出来，拢是染因得到的拢恶果，拢是苦果。头拄仔互我讲的，讲伊另外一个名叫做贪爱，啊贪爱即个经济变现形出来哦，感召的，咱想，即个染色敢若像挂一个乌目镜，敢若亲像挂乌目镜看的拢啥物？实在日头迄个赤影影，但是看的拢暗暗，看拢暗暗。咱的心若有所蒙蔽，内心有所障碍。你大家讲，心有所恐惧，则不得怡静；心有所忧烦，则不得怡静；心有所好傲，不得怡静。就是讲，内面有家己的自我意识啊。这个细弟变聪，伊遮咧讲的讲，安尼毋才会含伫遐，互我做有印象啊。细汉的时阵，若去迄园仔啦。园仔啦，袂布田啊，饮水咧，咱无无，啊搭咧亲遐讲搭咧爬起来咧，吼，连遐讲着黏伫咧落乌曼浆呢。啊，咱看细弟变聪安尼，伊会家己控告家己哦，感觉因为我很自我，家己感觉安尼就对，所以就得去讲自私者不明，自发者无功，自矜者不忠，拢感觉对呢，家己自专自私。啊，就是安尼，毋才咧忝，吼，就是安尼，毋才咧忝。所以咱伫遮讲啊，如灵自觉反省，即可刻入如来地海。自觉去，自己觉醒着本性，去做一种反思，回头是岸。吼，啊，要自觉，咱要安怎自觉？有时啊，人咧讲家己啉酒酒嘛，讲我无醉。吼，拢别人咧醉，家己无醉。有时啊是搁伊家己，咱毋才爱透过学习，透过性教育，甲咱开启。所以咱现此时，咱要安怎看讲，咱真要注意的，要注重的，咱到底是用咱这个本心，如来藏这个清净的本体用，
是真心用，或者是良心用，是咱自我人心在作事呢？这其实值得咱思考哦。啊，无往往呢，咱呢所做的修行者，这李老师的话内面就安尼讲，讲吼修行人最大的毛病就是安那，拢向外，拢一直向外追求，一直向外走哦，但是忘了反省自己，袂记咧反省家己啦。那有钱人伊有哪来讲？讲现在修行人嘛犯着一种僵直病啊。僵直就是讲安尼直直安尼啦。啊，互我拢在想，气功若咧看太极以前，拢爱一阴一阳维持得爱安那，呼吸呼吸有无？意思就是讲呼吸安尼呼一呼一吸之间，一阳一阴维持得。就是爱安尼才圆满，但是咱这样子就讲，一直向外走去，看别人拢真清楚，但是看家己阁袂清楚。互学是咧以咱安尼学习来做参考，毋是互学学意思讲学真好啊，修真好啊，是来做参考讲，现在咱修学道的人，咱要来注意咱家己，到底是用咱的真心来应现。何先讲呢？真心应，真相才会清呢。真心应，一真才会一切真，安尼才会万境自如，才会去落果。如果若一假一切假，若用这个色神用事的所做出来，有哪毋是真的啦吼，有哪毋是真的。所以咱伫这个当中，咱是毋是基地外用？咱来做一种反思，来做一种反省啊！众生常立，生死轮转，常含于世地变创的侵福理，故不能强见二生以前本来面目之妙明本心，挂何空？咱众生哪会是安尼？哪会对咧遮？哪会常常就是讲拢伫世地变创，伫遐咧拍滚呢？因为邪见种种烦恼阴侵，这就是六祖大经讲的，哪会邪见种种？敢若头前面迄讲师安尼讲的，讲敢若三个囡仔讲看太阳对地出来的话，讲对海边，住海边看的，因为伊所看的就是因住伫海边，伊所知所见就是安尼，住伫市内就拢楼房。拢大厦，所以讲太阳对即个厝遐出来，若住伫山顶的，讲对山遐出来，咱会当讲，咱所看的物件，拢看你一点，只看到点，没有看到线，剪高无法度点线面，离逐个空对空看去，不能全面观，都偏小。所以呢，才有一个笑话啦，一个老师就安尼讲啊。讲日如姜啊，讲月啊，月亮亲像迄个姜子圆圆安尼啦，叫后生啊对连起来啊。即个后生囡仔，伊拄仔向门看到呢，门两四门关起来，拄仔剩一旁啊，伊就讲啊，安尼月是姜呢，日就如棍啊，棍就吹啊啦，因为伊看拄仔一支线。因为我们眼睛看的，看的，而且讲的讲净性侠的彻底解，因为伫这个当中图当中，咱这个业色境界对遮所展现出来，所感召的，所看的，当然理解，就拢已经偏差。毋则会讲心肝咧想讲奇怪，迄个斧头拍无拍，迄个甲我偷摕。哪看对方就是哪有差仔面是安怎？因为自心当中已经安怎，已经生了这个邪知邪见，所以咱众生无数以来，而且袂当看到咱这个本心，是因为咱拢互这邪知邪见建立私业。其实咱有搁准讲这除掉，搁有咱的真三业哦，咱的无明业。若
若无遮甲伊除掉的时阵，要见着本来，要见着咱本来。其实修学道，咱今仔日透过修学道，是要真正追随的，要探讨咱土心当中这老母的这个根源呢。其实咱修学道无非就是要恢复咱本来利益，是要甲将搭伫咱身躯遐无必要的时阵留大人修学道有讲讲，6字尔，改脾气，去毛病利益啊。若安尼去掉，自然妙明本身就显现啦，妙明本身就显现。所以讲，世事变创毋是本，不是不可真空，只是口头禅，不是一指禅。一指禅只在明心见性，见性心佛，远离世事变创，清洁高坑，这个坑高之含。世事变创，咱好老真言这个本文，伊安尼讲，世事变创毋是本啦，就是我，毋是阮来的啦，无法度克着咱妙明的本身这个真空。咱拢知影，这个唐宋八大家苏东坡啊，这个苏东坡伊真晓作诗，伊的意境嘛真好，甚至伊的书法嘛写了真水啊。较近咱为人拢还佫会甲写这个苏东坡的书法，这个帖。伊有做一句诗，前hen可能拢常常捌讲过啊。捌讲过就是讲啊，客守天中天，河空照大千，北风吹不动，温泽紫金莲。前hen可能会记得即句，就表示讲伊的这个意境真好哦，但是伊无亲近。伊还佫无亲近，还无迄个实景所以讲，干一句话就互即个有印象，佮讲一气拍过工。互我今仔要讲的，讲伊遐尼聪明，所以伊有哪感叹着，讲世人啊，讲世间人讲，人人永志要望聪明，我却比聪明我一生。因为每一个人拢希望生囝饲囝拢望聪明，讲。你看迄囡仔若生出来咧抱，讲你看伊外色，安尼外色外巧呢，佫笑文文，有无？逐个若抱着孙啊，抱着囝足古锥足巧的，拢安尼欢喜甲。其实色的色的种地呢，色的种地。苏东坡呢，因为伊知影讲人人永志望聪明，其实这是世间法。当伊去要体会佛法大义的时阵，伊才感觉讲原来这个聪明，讲我却比聪明我一生，讲聪明去甲将来，因此才真正是这个口头禅议论，毋是究竟，毋是一指禅。那一指禅只在这个宗旨是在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当然，一指禅是禅宗的公案，一指禅的公案。不过，互项呢，含万要来依据前hen参考，咱一指之道，一贯之道，这一指禅已经应现伫咱道中。离过年过来12日啊，正月12啊，足侪前hen大德，拢有参与这个土地公伯求道，求道节目啊。相信足侪兄弟姊妹，足侪前hen大德啊，流下了感动的目屎。更加参入了迄班更加，结果讲，原来咱遮尔荣幸，遮尔简单就得到一指，这个一指禅，这个土地公伯啊，受书一指了讲，一点即开悟，顿然成理天，一点落了。一点的尔，伊马上迄个顿然就亲像坐电梯，比如啦比电梯搁较紧啦，比如亲像坐电梯伊一般，毋是像爬楼梯一坎一坎去了，顿然成理天。所以伊求了呢，伊本来袂求的时阵，骹步咱若搁甲倒带回想咱迄阵离即个土地公伯啊，咧求道迄步的时阵，伊本来咧行的时阵呢是。袂求进前是慢慢仔行，骹步是细步，
但是求了的时阵，昂首阔步，会使讲正气凛然。啊，像安尼好，这为了要拜咱李店老师，感谢因师甲引导，真正真感动啊！毋是互我三言两语会当去体会，互我会感受着讲，咱哪会遮幸运？啊，过去毋知影啊，无学毋知影，感觉讲，互俺着咱招来求道，讲你敢知影人生的道理？互咱的因师，互咱因师甲咱引导啦，讲啊，你敢知影人生的真谛创啥？但是互我拢毋捌想过啊，啊戆戆着感觉讲着穿好水，啊着食好好，啊着囡仔受教育，受较好诶。从来毋捌想讲人生生从何来，死从何去。哦，遮尔重要的问题啊！所以人伊的坚持不同是讲是为一代师因缘而来。咱的点道书会当看讲，一直中央会万八德超然，昆德讲临终说一点，知止保无恙。你求道迄一天，天道讲你今得一足，得一着，跳出苦海边，飞身来上岸。啊，来昆德讲您今得一子，飘飘在天堂，无有生何时？终日练神光。哦，点道书伊安尼甲咱讲诶，这是仙佛，安尼甲咱亲嘴，安尼甲咱证明。看咱有法度啊，进了道场参加修班，咱敢有认为感觉咱真正足幸运，有无？确实去参去班诶时阵，会互我搁更加去体会，咱更加爱搁更加发心。因为咱喙有时啊往往，包括互我，咱拢会讲啊，咱会感恩，但是心里即个感恩，咱有当付出行动，要安怎报恩，要安怎了即个恩，其实爱付出行动，爱度生啊，度生就是外口，若自心有道，外口会去度兄弟姊妹，自心当中会度己。度自心内面迄个众生啊，所以伫即个当中，互学深深的体会。咱老师甲咱讲的，讲咱会当做安怎，做即期会当做众生的桥梁，咱是偌难得。咱会当做天使，会当大天欢喜，欢喜啊！天不言地不语，咱会当安怎去广度有情的。安尼真正偌可贵呢，会当做天的天使，哦，会当做天使，看是偌幸福。所以，毋是伫遮安尼话口号，毋是口头禅，是咱要安怎真正真修，要安怎好啊珍重咱自心当中，有真正受书一指，有法度啊，遮尔简单受书一指，咱要安怎来？对咱自心当中，既然明白咱自心当中，甲咱拍开正门，拍开咱的正门啊，亲像即个电源，即个总开关甲开开，全部内面的电火拢光强强。这敢若亲像伫迄个山谷中，伊总啊一拍电火甲咱照的，一丁零如千里暗，一滴零灭万年雾。确实是安尼哦，敢若亲像电火。安尼甲咱照耀咱的坚定呢，那即个因缘的殊胜，确实咱爱去甲珍惜，爱去甲珍惜。那咱安尼讲，老前言甲咱讲，咱爱体天地之恶，如何恶法空？伊讲体天地之恶如何空啊？下面有4个空哦，互我，毕竟搁咧学习，咱大家来共同。咱要安怎来空法啊？体就是体会、体静、体悟，天地恶，因为道是万物之恶，道是万物之奥。那要安怎体会、体悟，其实就爱体入，就是讲合同，咱讲的诚心心一贯，爱诚心心一贯哦，才有法度做出来。合得天理，合得天意，咱天理咱也无认识，咱要哪合得天意？所以咱
体会天理做出来，互你天心嘛，互你天意。啊，这个空，空不是什么都没有，空唔是啥物拢无，唔是讲无爱的空，吼，唔是讲无爱空，是内面咱定咧讲真空生命有，只是空，伊内面有缘有事物因果。毋是拢完全无，内面同款有因缘法，所以讲，咱自信当中，其实空即是妙明本心，妙明本心。要安怎空法互合要来以注意这人参课，爱无欲以观其妙。既然讲道是万物之奥，爱安怎无欲，无欲。无欲简单讲来嘛，爱无心啦。咱家己去甲体会离现象界哦，离物质的现象界。水若咧串流，敢会少这物件？离一个池塘内面、窟仔内面，若安尼落夹夹，嘛无法度啊看到鱼啊。爱水清鱼才会现。所以伫这个当中呢，爱无欲，讲无欲吼，敢若真笼统。其实头拄仔咱有画着即个清净的本体的如来藏，甲这个色性的用事。咱即个业色性内面，咱有啥？咱有咱的贪心，咱的贪欲，咱的嗔恨，咱的痴车心，咱的爱妄心，有无？足济呢，这讲袂完。若遮呢？遮拢咱自心当中、本性当中的违章建筑。遮个物件拢会去甲咱蒙蔽哦，所以呢，贪欲心互咱的心黑暗，咱的嗔恨心互咱的咱的本性怎啊蒙蔽？痴车心、爱妄心怎啊互咱的性本性袂当生出办法？就是伫遐飘忽不定，咱爱透过学习啊，无咧修道是要修安怎？修道气气风如，有环境来，咱才会知影讲到底咱的心是无心，还是有用呢？互我拢安尼感受啊，有时仔呢，这是互我听者呢，安尼讲呢，去看到别人的时阵啊，看到别人的兄弟姊妹生活足艰苦啊，足艰苦就讲啊。即摆等来台湾吼，拢爱买物件，拢爱买衫，意思就讲遐足艰苦啦吼，遐足艰苦，所以等来台湾无爱搁买衫啦。但是搁早去百货公司，若讲敢若搁欠一领。当咱拄着外口因缘对景的时阵，外口的景看敢若无欲，但是拄着景来的时阵，虽然啊。这个感焦来一拍，马上集合。若角遮因啊，因为因清清楚楚啊，因已经会当理想啊。虽然在伫个环境当中，毋过袂动心，所以才爱无欲。若欲心嘛，有时仔互我咱想讲，若开甲一堆心肝毛一堆啦吼，顾遮就顾袂有啊，要搁去顾倒位，要搁讲安怎观其妙。所以其实是安怎讲爱淡欲，才会当明智。欲若无淡，事实无法度啊看清楚呢。心就自然会离遮因世上离世俗，离遮咧用事，离遮咧用事。所以咱要安怎去除咱遮违章建筑？因为遮拢是黑暗的，要带咱去黑暗区，要带咱去对落的。嘛是一个恶种子，也是着搁咱再轮回的物件，那才一爱安怎，甲伊净空，净空毋是净空法师的净空啊吼，爱甲伊清清清净净，自然而然遐物件拢净啊。若人欲净尽啊啦，天理流行，人欲若净尽，其实自性当中迄庄严慈悲喜舍。自然就显现，自然就显现。所以讲，咱爱做一种转化，
爱转化净化咱这色神基地，啊，就是细致变创的物件。啊，若无，咱互咱搁偌拍拼，互咱搁偌拍拼，拢是色神用事，拢是用机缘上的，互我拢安尼想。咱道务一直参悟，一直参悟，听数百回，是伫咱心境上，咱来问咱家己，咱来反省咱家己，来鞭策咱家己，来检验咱家己，来管理咱家己，修养咱家己，咱转偌济？如果咱若无自觉反省，要安怎契入如来的智海？嘛游玩拢敢若讲换汤无换粒，拢游玩用咱的业习性啊。所以讲，这个基地若无转，一念不转，游玩搁再来，游玩搁再来。第二，用造化之源，源在何处？伊搁是空，因为咱自身当中，若有法度啊了解咱自身当中，其实颠动了解天地啊，所以讲这个缘，如果咱自身当中若无辨别得清楚敢若一个执着互合，就来以一个典故来做参考。有一个成功上师啦，若以伊的修持的境界讲起来，已经相当的无简单。伊入定落3工。拢无出庭，伊的弟子上安尼讲书放规空啦，放死去啦，所以就甲伊的这个身躯摕去火化。等到3工一过火化完我这个成空法师成空上师总等来要找伊的身躯，伊的身躯去火化也就无伊所以半暝的时阵就开始咧找伊的声音就足悲惨的讲，我伫倒位，我的身躯咧，就逐工逐暝拢来，暗时拢来咧找伊的身躯规个寺庙拢互即个成空上师呢，叫甲大家拢毛骨悚然，这大拢袂灭，拢会惊，拢是伊的即个弟子拢会惊。怎即个消息传甲伊的好朋友道真上师，就来，就甲伊讲好，安尼我阴暗来带恁师父因的房间，我要来甲我好朋友好好谈一下。但是请恁准备一桶水，甲一盆的即个火真正即个道真上师就伫伊的房间咧坐，暗来真正有影，成空上师搁来就搁讲。我的身躯咧，我伫倒位？伊就爱叫我真凄惨安尼。即个道真上师就甲伊讲好朋友，你的身躯离外口土堆，伊就去土堆遐两个对啦，去找就对。找一困佮大讲，毋过我拢无看到我的身躯啦。伊讲安尼，大概伫虚空中，你若去虚空找就有即个。成空上师佮真去虚空中踅一大咧，嘛有缘踅无，就搁甲即个道真上师讲，毋过我嘛是找无，伊足失望的。讲安尼大概可能伫即个水底，你插落去看觅，伊就搁插落，伊搁插落找，毋过找也是找无。讲安尼伫咧火堆内面，伊就搁甲讲，安尼伫咧火堆内面，有哪照相找。阮搁甲即个道真上师讲，我嘛找无伊讲这好朋友老兄弟你后我都当飞天转地后，我当去土堆虚空安尼自由自在，你较会无爱啦？咱会爱迄个臭皮囊，爱即个身躯袂自在，你爱遐怎样？伊甲讲安尼尔从此以后，即个成空上师无搁再出现。互较要讲的讲，咱若要真正要妙，即个空就是妙音本身。要知影即个原处，要知影原处。如果有所执着，有缘搁再来，互合怎以咱明主甲咱讲的，讲真其心者，第一性也；第一性即第一天意。真其心，就是讲充分的发挥着本心，毫不保留，安尼就知影性。
这个性就会显现，咱甲用咱上近的就好。咱何老前言，伊安怎有法度做五大牺牲？伊是安怎有法度做出五大牺牲？伊财产净尽，伊拢完全由伊的真心完全的显露，拢无暗藏，拢无保护家己，拢无想着家己。所以伊的圣天，其实咱自性当中有一个自性天。咱今仔透过修学，这个缘就是要甲咱的心性全然完全的开发。所以，若安尼依成这，咱何老前人讲河公万山河，因为伊的正气参天，伊已经有法度甲天地，已经化为伊无我啊，所以有着即我，无我即有着。咱想伊法度做出五大牺牲，就是伊甲刀看甲足重。牺牲伊的性命嘛无要紧，牺牲伊的财产，牺牲家庭情爱，牺牲伊功德不计，种种伊拢无要紧。迄五大牺牲是咱咧甲称颂，其实伊家伊自身当中无即个物件，因为伊已经尽其心啊，伊的本心完全显露。因此，中庸讲：为天下至诚，为人尽其性。为天下至诚，就是讲放下一切，身心道自然的显露。这个原本的良知良能就会显现。因此，伫即个讲，咱要放下一切。咱咧讲放下两字，较好写，两字较好写，要做袂遐简单呢。为兄弟姊妹为着因缘的所迫，要干那来坐日不长一天。多么不容易呀！要做这个生意，伊啊，这个生意唔是遐简单呢。所以要放下，其实需要去学习，需要去承担，需要去转化，需要去净化。所以讲，咱一直咧讲，六祖观经内面嘛讲，爱理想，爱无上，无自无量。那咱来看。无量、无假、无理想、无诸定而之心，念假念真如本性。这个无假，这个空，毋是啥物拢无啊，毋是啥物拢毋免啊。所以时阵来着在修道最后呢，家己感觉足潇洒，也免有责任啊，啥物不同的代志拢毋免关心啊，讲安尼拢无啊，因无嘛。其实，伊讲无理想是无自定而之心，无是非之心，无好歹。那而遮，咱会当去体会着，由来咱日常生活，咱敢会为着生活来烦恼，敢会为着流行来迷惑咱家己，敢会为着娱乐，敢会为着种种来牵引着咱，这拢是世俗的真缘。那咱就去深思啊，念者念真如本性。坐来真正大觉者的时阵，伊中安那忧道不忧民，伊烦恼的是念珠在珠在顾这个心善自护念珠菩萨，就是在护这个这个本心。所以伊积无求报，伊积失无求报，积无求安。民意事信伊言，就有道理情缘。伊所做的代志真谨慎烦恼无合无道尔。伊毋是烦恼生活方式，在对流行，在对物质，受去佚佗，完全非呀。毋是伫世俗定然，而才咧是非。所以真正开悟的人，只要甲心性无关的，伊没有那个磁场，无迄个磁场，所以互我要感念着讲，是安那圣者因有法度通安尼闻了道尔，马上前进，义无反顾，一直拍拼落去，因为自身当中唯有道，自身当中已经坚固建立啊，已经坚固建立啊。那么咱伫遮，必事物之理，理是何物？空，咱何老前如果安尼甲咱讲啊，咱想理真理是无形无相，
智慧嘛无不成无相。咱讲理是稳哦，理是稳味的啦，伊的水稳味的，啊相已经显出来嘛，就是形成的。咱拢知影，敢若一丛树仔嘛有一丛树仔的道理呢。敢若这兰花嘛有伊的道理，伊会开到遐水，是面对金步来输送养分，伫咧输送伊。哦，一个一草一木一花一世界，其实内面拢有道理。但是花伫外口咱有看，厝咱有看。这台车是变路的，哦，是进口车，是国产的。咱这个已经上就是讲已经形成啊。其实这个兄弟姊妹大家拢知影，哦，拢知影。上至咧开飞，迄个飞机登陆月球，这大家拢有看哩，电视嘛有看。不过内面就是有稳就是讲有伊的理伫的，理是内面稳味之处。啊，这个因为遐专家因有开发像手机啊，咱看手机啊举起来，空一支安尼甲拍，咱会通，因为内面有伊的理，有伊的雷达，有伊的频率。那专家因为已经开发了这个原理。物有物理，地有地理，啊，咱人文啊有性理，所以咱修学道就是要研究，要来研究哪？中央讲君子之道，必离稳。一个君主人，一个有智慧的人，伊安那？伊要看这个稳的，人看无看的，看人无看的。啊，互咱呢，请注意一件代志，毋通误会。毋是要看人毋捌的，毋知会顺流动情，毋是呀，鬼呀，毋是是看咱自心当中，唯有觉者伊我当看出伊的真心呢，看到伊本来的真性，伊的良知良能呢。所以讲，咱要安怎如何来真啊看透一切的因缘，咱自心当中自觉本性，因为。要做大经，会使讲师也讲不识本心，合法无益。那么必须要智慧来开启。咱离冥想馆往往拢是互这个外口形象，怎啊去迷惑伊，怎啊去暗藏伊，互这个相的你怎啊掩埋掉了，不知道。那么咱要安怎？智慧唯有智慧才会法度啊拍开这个名利相哦。啊，若无往往拢伫咧形象上咧追逐，所以真理对咱来讲真重要。啊，真理要安怎？真理来对咱来讲真重要。啊，就是讲智慧对咱来讲非常的重要。六道万行就来讲啊，智慧为眼为手啦，有智慧才有法度啊行真远的路。安尼讲起来，道学智慧。深入经藏智慧如海，为道学来开启，所以咱一班一班要参啊，要参悟真理，深入真理，深入这个慧海哦。因此啊，智慧要对地来，智慧要对地来。那咱而家道文学，文路知，经典体出生死，智慧。对咱来讲真重要。咱要讲文道，因为道无形无相，咱必须爱这个文学，因为要研究真理，必须要一边学习，一边调整，一边做，一方面学啊，一方面做啊，一方面调整咱的脚步。对这门路之就是讲，清楚知影咱的目标、咱的宗旨、咱的去向，咱要互清清楚楚呢。若无，有时往往啦，讲有时过去捌咧讲若要做了，毋免捌足济。但是，咱要去台北，如果开车直直开，毋过咱无清楚拢讲咱的方向的时阵，其实是真危险的。到底是南毋是北？所以讲，咱修学道透过博学新闻神书明辨独行，对学
又搁问，伊搁心思明辨，互咱知影即条路清清楚楚，清清楚楚，咱即条路要如何去甲伊行使，要如何去甲伊行使。那经典题出生死，那即个经典题的意思就是贯通，就是贯通的意思。那背了，咱学校要来伊玉祖坛经基因品第7品即个法典，伊念法华经3000摆哦，3000摆相当的无简单啊呢。但是伊着安尼念啊，安尼念，喙念为上啦。若用喙讲的就是上，为心为念。所以讲，伫即个当中，伊念，伊无知影内面的意思袂贯通啊。所以，因此伫即个当中，咱要安怎而遮会当去听悟？如果若无听悟的时阵，安尼，达摩祖师讲念经必聪明尔，有哪是搁细智变聪？所以因此伫遮，咱经典会当了解，会当听悟，当知影真知，伊才有法通做会出来。啊无伫即个事理上，尤其咱因缘上，咱咧研究的当中，若无真理的时阵，甲咱做一个引导，依循的真理，念念才会清楚。若无依循的真理，有时啊往往咱就有依头前面，毋是用如来藏，毋是用真心来用，怎用啥？用咱的业色性来用。那安尼。读经读了济啊，是感觉家己真老，毋过事实伫心性上并无提升。那安尼幽缘抑阁是细智变聪啊，幽缘细智变聪。所以空无主，那安尼讲，这个理其实对咱来讲足重要。空无主，伊就安尼讲，我非生理第一志，理是好过敏。咱空无主。身为一个圣者，因照常安那，照常有哪认真哦。好过敏就是讲依照着经圣明的经教，伊去甲伊研究，去甲伊清楚，然后品意思哦，信伊言意思，安尼谨慎家己的真巧意，就是因为有谨慎，心巧意清净，名为不出世。若心巧意三业不清净，名为佛灭道。就是因为哪了道理哦，哪了道理的人，哪了解道理的人，其实伊哪会谨慎。所以师尊老大人讲，若真理依心病，发心了愿，你就免说伊。因为伫即个当中，若了解哪清，伊。咱拍拼真心，其实毋是啥物人甲伊勉强，是家己自发心、自发着一直去甲伊行持落去的。过来真性情之妙，啥物是妙？就是空，毋过是空啦吼。何况呢？你是讲咱好老前人慈悲啦，要互咱兄自己内要安怎空掉，要咱空掉咱遮业色性，要咱恢复咱本空。因为妙的妙不可言啊，妙的不可言啊，要安怎个来做一个参考？那么，什么是妙？其实妙已经契入了本心，所以伊所无物不疑，无事不疑，所得在所言所行的，伊圆满天下无考过，所行出来所讲的，拢无离开真理，拢无离开真理。那学校就来以一个来做参考，这个例子啊，伊咧写字啊。写字，伫迄个庄子篇内面呢，伊咧写字呢，伊写一个字出去呢，第二字搁随写出去，第三字呢已经箭在弦梢。伊咧写字的时阵伊伫咧手臂搁放一杯茶，迄茶拢袂叮当。伊咧写字的时阵，伊迄个人的身躯
敢若亲像啥？敢若亲像一个木石，人咧讲，咱像插头红仔安尼。但是伊射钱的心呢，伊遐高射，若咧讲即个射钱的技术啊，即个技巧会使讲相当的无简单啊。啊，所以心中就产生一个自高意满，感觉家己真牛啦。但是即个技术遮牛，敢是伊就是大境界啊？吼，敢是大境界？无一定啦吼。啊，即个博闻无人看伊目睭内啊，伊就招伊呢去到迄个山顶高山啊，搭用风化的石头在为石，啊，佮甚至徛伫咧即个迄个深溪万丈的深溪，啊行啊行，即个博闻无人就行做头前，就招伊要去射箭就对啦。啊，行伫头前，行到即个溪坎溪呢，即个博闻无人人怎啊倒转？啊，骹呢，搁再摕到一半哩，即个断崖，就是讲骹一半是空的啦，伫即个断崖顶，一骹一半是搭伫咧围石啦。吼，啊伊就搭安尼啊，啊伊就讲安尼请即个列子吼来搭咧即个所在吼，搭伫伊搭的所在去射箭，看伊射安怎啦。啊，结果即个列子看到即个景象吼。人咧讲安动啊，怎啊吼，规身躯冷汗直流，咧汗拢流到伊这人咧讲头后底啊，敢有搁法度通射？伊怎啊无法度通射啦？因为博闻无人就看出伊讲伊咧射，伊射钱的射是有心的射，是一种技术技巧的射，毋是无心之射，所以伊射是射。毋是无心的射而射，啊！而且互较要来表达讲，若准讲有心的时阵，敢有法度啊达干命？敢若拄着迄个景象哦，伊的主已经自心当中已经无主啊啦，伊的主已经伫外口即个环境啊，所以就互即个环境诱引。咱人啊有所恐惧的时阵啊，敢会自然？其实真正要妙，真正要空。是爱自然才有法度啊妙呢，吼，若亲像讲吼，互学拢安尼家己去体会啦，是安怎咱袂提升？哦，咱有时安尼敢若想着要上港台吼，啊明明才传一碗才甜啊，啊起来甲撮啊怎剩半碗，啊要搁讲搁剩1/3碗，确实是安尼。那咱今仔就是透过即个环境因缘，慢慢来学习。要安怎真正有法度啊在上离理上，在人而出人，在家而出家，这嘛咱透过修学修办要来用功夫的所在。啥？无我相，心无颠倒，心无挂碍，远离颠倒妄想。亲像这个博闻无人，因为伊无我相，所以伊搭伫遐的时，心神拢真正是足祥和的。毋过，即个例子，伊的心就是有我相，伊有心啦，所以既然心挂碍落，就无法度啊达甲如啊。若心无挂碍，无即个我相的话，其实这外口因缘对伊来讲，若自心有道的话，管人咧讲安怎，管人咧讲好歹，管人咧诽谤，过去的上师咱甲想。一路行来，要亲像一个大觉者，因有哪拢经过钉塔塔的挫折，但是因为自心有道，伊根基在，所以无互受外口影响，当然袂颠倒妄想。哪会讲颠倒妄想？倒就是讲颠倒啦。众生的颠倒，既然有我相，有人我相，所衍生出来拢考虑到咱。明明足重要的，就甲当做马马虎虎。明明迄都无啥要紧的，但是安尼真朴朴计较甲，互咱家己甲反省哦。成甲凡之差别在哪里？由此可见啦。所以孔夫子伊安尼讲，君子之于天下也，无德也，无恶也，义之于彼。一个有修持的君子。一个君主人，伊
伊咧行事，伊伫修办道的当中，伊安那无特别着爱我适应我的，我爱适合啥，无的确着爱安怎，敢若规矩是从，是毋是有适合，有合乎道，有合乎义，啊，咱来反思家己，咱要大家讲命，若讲优选择讲记得无难，唯贤俭择。较会讲我一定爱做工师，若扫便所就袂使；较会讲我无爱做工师，就爱一定爱扫便所。咱看，真正有道的人，只要义字一笔，只要义就是配合，只要义就是配合两字尔，甚至佫会当添加主动来牵引兄弟姊妹，甲伊好的影响。所以要尽性尽之妙。其实，拢伫自心当中自发体、自清净的本体。这个庙已经是善恶道无思量，好的歹的已经拢无去家思量啊。安尼才有法度自然得入清体哦。这个净体，互咱要来做参考。一个乌云，一个太阳，若乌云来，太阳无法度完全照出光亮。但是若白云来，白云嘛是会压，甲即个云只有讲压较无遐严重尔。所以咱今仔透过修学，讲要尽性尽之妙，其实迄是自性当中的自性本体，会自然显露尔，毋是搁由外来的。吼，那若要搁讲一直强调讲妙，安尼真正搁。若要讲起来，已经是不妙了，是自然而然自然而然而生发的，毋是对业识性而生发。只有义字义笔，无家己的喜好，无家己的选择。咱头拄仔看到个例子，就是伊还佫有五常即个五质，所以伊毋才遐紧张。互学头拄仔嘛坐伫台骹嘛咧想，互学若紧张。安尼嘛是有五常，嘛是足执着。安尼讲起来，嘛毋是义字义笔啊。所以咱若问咱家己，咱心中博彩，迄个面反青紧张甲咱内面敢有道？互咱家己去甲反省，讲咱日常生活当中，讲话讲甲阿嬷本足粗，面红讲讲，安尼敢有道？迄著毋是性情之妙啊！咱会当做一种反思。头前面已经讲过啊，咱何老先人再次甲咱肯定讲，本心即理天，即西方不必远求，金山眼前，不求离得，无为离成。咱何老先人伊安尼甲咱证明讲咱本心本心就是有道啊啦本心就有道啊。咱点着事咧讲嘛，咧讲西方虽然请客道，西方虽然真远，毋过咱请客道，其实就在咱自心当中啊伫咱自心当中，因为自性体本来上帝就伫咱自心当中，那咱无去甲发扬出来，甚至用而不知其用。毋知上帝，毋免搁去外口找啊。所以若咧讲三宝，拢会讲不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你心头。人人有格灵山塔，好用灵山塔修，拢一直咧甲咱讲自心当中就是有道啊，自心当中就是有一尊佛祖啊。但是咱讲来讲，拢向外。将外离力归自家己，拢向外咧走找，安尼就表示讲外口一定比内面较好啊。但是无相信，毋才会去向外口找，佫无时常咧行，无时常如果连夫子安尼讲，山径之溪间，盖然向自离生路，规工不用即模式之意，今模式助之心。伊就咧讲若这山内斗底迄路啦，若直直甲行，行到尾安那？有哪有一条大条路呢？像讲远回啦，去咧运动啊，行较久，逐个拢有时
话无照，敢啊家路行啦，就早底路长脚哪底路，啊行啊行，行到尾迄路遐公园遐路段金金无，就变一个路啊。伊讲啊，若规工不用，若要家己行到尾迄草啊，就怎啊暗怪，就无看路啊。咱搁家己甲想，若像迄画梦较早期的吼，即个交通较无方便的，迄一日才画一解梦，还是足久才去画梦，画连伊的祖宗的梦头都毋知影哦。啊，那杂草拢暗出来啊。其实咱自心当中的自性体，讲金魔是自之心，其实咱的心已经啊去互杂草，去互遐业色，甲咱蒙蔽啊。所以咱袂感受讲西方是伫咱的自心当中，幸福就在你的身边呐。啊，无咱家己甲想，咱互咱去外口去甲因找偌济，互咱偌好遐的人，咱甲问看迄足好遐的人，足大的企业钱足济，轿车开迄个保时捷，看伊有烦恼无？伊照常烦恼呢。迄两床买10万、20万的。讲困袂去，有哪困袂去呢？但是咱真现哦，互我真有看到，去到越南，啊困伫涂骹面像咱这金金白白，涂骹有迄个有骨啊，有砖啊，安尼悬低，有哪困甲真心安理得呢？会困甲足自然，着爱心安理得，才有法度困甲足自然，所以。真正天堂是伫咱自心当中，毋是去外口找，毋是啥物人有法度通安搭讲，叫咱着爱快乐，叫咱着爱喜悦。其实自心若有道，伊着有宽容，着有法度通展现出喜悦快乐的心嘛。所以讲是不求离性的，不求离性的，不过互我头前面讲的，因为往往。咱会向外去找，也无法度通相信自心当中有一个自心佛。所以讲有一个啊，伊就有一支迄个一支钱啊，一支弓。啊，即个弓箭，其实讲起来实在真旧的即个木啦，就是子弹落雕刻的。啊，这子弹就是讲古木，相当的名贵，啊雕甲。真好用，啊料相当的实。啊，即个弓的主人啊，即个弓箭的主人，伊就真喜爱，爱不释手，逐工拢咧摸即支弓箭。但是唯一伊就是感觉讲伤过朴素，无够水就对啦，无够水，所以伊就请迄个第一个雕刻师，雕刻师要雕啥？要雕行列图。就伫迄个弓箭顶头，讲要雕讲吼，要拍鹿啊，有马仔在走，有鹿啊，吼，啊，佫有一个在雕，在拍鹿的勇士，然后伊佫有雕即个天上的太阳，也有雕下面地面的花草，啊，看起来呢，伊就是第一雕刻师，雕甲真水。啊，即个弓的主人就讲，就爱安尼才堪称因。自己之美，哦，这就是世界上上水的，所以就伫安尼，逐工伫遐咧亲啊，看到人咧讲，哪看哪喜意，啊哪看哪水，安尼就对。有一天呢，伊怎啊心血来潮，就怎啊举即个弓箭，要雕起来，要来拍蜡，迄个雕一下，雕迄下，就迄下弓箭安怎断去啊啦？啊，迄个弓箭当然就是因为伊雕了太济，即个漂亮的纹路，雕了太济纹路。其实，伫即个典故，互我看即个故事中间，有在咱自心当中，咱自心嘛是因为建立了太济，头拄我讲的违章建筑，建立了太济装饰加为造作。所以怎啊伤害家己的心性，伤害家己的心性，伤害兄弟姊妹，有影无？其实本来迄支弓箭就自然呢，伊就互咱呢真
到4点才结束。吼所以学校呢，从啊上看我讲得无要，袂记哩讲爱3点半就结束，安尼学校就来以较简单来甲咱做一个讲解。头拄仔讲较坚持啦吼，咱自信当中，其实咱迄个自信体，只要要求但心清净，即是自信西方。就是因为咱自信，其实幸福清净，咱只要咱自信当中，若无遐物件，遐哪杂杂遐物件，吼，遐懵白甲气度，自然就清净啦吼。所以五人自净其心啊。觉悟的人有智慧的人，伊功夫用伫倒位？为用伫清净伊的本心啊，毋是伫外口心外咧用功夫，心外有佛，吼，心外有别佛，吼。再来，见其未行之身，归其细微之妙，得其虚空之理，守其自由之用。这就头前面讲的讲天地之学啊，吼，归其细微之妙，这就是这个讲咧头前面是体天地之学，来就是讲述讲造化之源，再来得其虚空之理，就是讲述佛之理。守其自由之用，就是真其性啊。其实咱修学道，会当是超越的，会当是捷足先登的。安怎讲？就是代志未来，咱就已经要甲准备起来看啊。就是预防胜于治疗，所以讲动即先机。代志未来，咱就已经去甲安排好啊。咱咧讲诶，修道修心，代志拢还未做出来，就离咱诶心源，对咱诶心性上，心心不离稳味，恶意移动机，就是代志还未做出来，伊已经着做安排啊。安那已经会晓注意家己诶心，心境明甘无碍，伊诶心性无受，遮物欲诶蒙蔽，遮无好诶杂气、俗气蒙蔽。那安尼才有法通看甲清清楚楚。咱的行若无分果，若无拉衫，才有法度通啊乌的来照着乌的，花来紫色照的就是紫色。当遐物件去就无残留。因此，伫即个当中，道义极显，极义道生。咱即句来以道德经11章来甲咱做参考。道德经其中中伊讲30福，强一国，当之无有其之用。那即个当中，咱以即个车轮啊，咱知影即个车外口即个是车轮，内面是车身，吼。车轮啊，甲车身外中遮个线，就是迄个钢线，车的钢线。即台车身甲车轮拢是一体的，就是一体，才有法度啊将人载到目的地，平安载到目的地。但是如果即个车轮啊，甲车身分开，可能人就危险啊！哦，同款咱修学道，其实道理多，咱看无得，伊显伫外口。自心若有道，自心若有道所显落出来，行为举止，伊是合无道的。所以修学道当中，自心若有道，伊对家庭伊有责任，有责任毋是即种哦。对道场，伊所展现出来，拢有德的风范，有修行者的风范。所以师尊老大人讲，无论你走多远，都不能离开中心思想。无论咱外口走偌远，拢安那无离爱无离开咱本体，因为咱自心当中，即个自性体，若无甲把握住，往往外口咱做甲偌好，也是无圆满。师尊老大人李老师的话安尼讲，咱外口甲做甲偌好，到尾仔咱忝要去倒休困，回家休息，咱要等来厝休困。但是如果咱若厝用无好，
安尼咱要搁去倒位止痛疗散？咱若受伤诶，是毋是爱等来找疗伤？这个存毋是干在家尔，是咱自心当中，这个自性体，这个发风者。所以医学感受的，其实道德道者不可思议理啊！伊是一体两面的，无法度通啊讲伊外口讲有道啊无有德无道，其实伊自然自心当中有道所显现出来，伊的行为举止，道的是一个君子，一个坦荡荡的，一个坦荡荡。所以咱伫遮单向无中差别，这个无中差别就是单向空，这个真空妙明本身，也就是咱求道的第二宝。咱求道的第二宝就是安那，用这个无的功夫来应无所住而生，来应这个无的，应这个空的，要互咱做修持净化之用。不要以空定即空，不要以佛敬即佛，不要以道敬即道，不以功德为功德。咱伫这个当中修学道，咱头前面拢一直讲空，不留真言，行咱从啊落入安那，玉祖讲的讲，我问我说空，便即着空，从啊我无因果，一直空的，所以拢免做啊，毋免养好爸母，毋免来现讲入德啊。伊听咱安尼，若安尼，就气有着空病的人，还如比例离刀位，敢若安那，敢若讲落袂水底，然后搁跳落火坑，安尼呢？安尼其实是真危险啊，真危险，互我要来以参考，讲不要以佛敬的佛，因为佛空道德功德，这个物件，其实咱毋通从啊以这个名相。一味这个名相，有时往往修学道思想也偏差。若无以中体本身真心智慧来流露的时阵，有时从啊争道名道权，本来离外口讲争名争利，入来道场从啊为着这个功德而功德，先道清会使，未清口会使，但是咱为着要提升，不要再执着啊，因为执着的从啊。争道名道权，靠势伫道中做啥物？所以呢，从啊变成呢自私啊、自骄自满，本来要消业障，往往招了罪过错。咱伫这个当中，其实功德本来就自心当中的，本来就自然应事的。咱要如何伫这个当中做了就算了？师尊老人修道办道。伊讲修道办道，讲用心切记别多心，只要用心，一直心，但用初心，毋是用业色心，毋是用大脑去思考，用咱的真心，但是不要多心。一丛树啊，要成就大栋梁，如果分枝分足济，机心外露足济，无法度成就大栋梁。咱自心当中，如果讲枝枝枝卡伤济。其实有哪无法度通啊成就？人力背诵万贯经，这个无书中难明，非是聪明教英语，求道无心得红行。伊安尼讲，互咱背了万贯经啊，若讲无这个可见名师一指，遮尔重要。名师一指，若无授师一指，可见授师一指，伊的尊贵，伊的殊胜。毋是聪明，因为不可以咱世间智，不可以智智的。所以智慧毋是用咱普通一般的业识去解测度的，唯有礼人向本意中求，悟人向心理觉啊。所以经典，咱像一个英语在学讲，英语咧学人讲话，伊是咧学人讲话。那伊其实伊毋知人的意思。那佛传经，伊的佛义，如果咱也袂了解，咱只会当讲咱是学机人。咱要如何伫这个当中机义当中去甲误解伊的内涵、伊的真意，然后甲做出来，向心理觉，向一切法消归
为自己。如果敢若向外咧攀援，有缘阁是业色性，有缘阁是头拄仔讲细致变聪，所以爱依义不依义，依智不依识。咱爱依照这内面的含义，毋是依照文字形象上，爱依照智慧，毋是依照业色性。若依照咱的业色性，咱的人生做事有缘阁是离珍惜啦。所以讲，当咱得意就爱忘言，得意忘川，修学道无非宗旨，就是要互咱明心见性，互咱恢复咱本来的名。哦，毋是要伫外在形象上搁来标榜家己，若安尼呢，就真可惜啦。哦哈，就以最后结语，师尊老大人讲，来往时以道为凭，希望咱仪容师中，伫仪容师中应对的当中，咱会当以道，自心当中拢无离开咱即个本心，无离开咱即个本心，使咱离修办道当中会当不间断的提升，不间断的提升，不管道学也好，德学也好，会当日日提升。这嘛咱透过修学，遮尔辛苦参班一班一班的研究，无非真正要互咱的本性了然，本性会当显现啦。互学伫学习的过程当中，若甲咱冒犯之事，则注意这项代志，互学原谅补不足，时间甲咱超过足不足，祝咱注意这项代志，大家身体健康，咱就有福在以上。大众齐齐。感谢讲师慈悲前道一鞠躬，坤道一鞠躬。好，再次我们用掌声感谢讲师慈悲。那么我们现在休息，咱即摆休困到3点50分。咱即摆厨房遐有碗粿找好啊，咱若有需要提问当去厨房遐买。